下来了，拜托 ATM， 大家好，我是未来银行行长胡瓜，我是乡里 Sandra， 在未来银行里面金库里面有很多现金，各位用智慧来提款，智商也是，因为他们智商很高啊。对，因为他们智商高嘛。博士的斗志长，智商高学历5位的博士啊，你看看。首先介绍第一位是邱大，你好。你好，博士好。美国加州州立大学土木工程博士。对，没有错。土木其实我过去做的就是一些公共工程的设计啊、规划类似的工作。是。对，不过我已经退休了。来，接下来廖世强。嗨，廖世强又见面了。又见面了。这是我们常客啦。这个其实主播是他的兴趣啊，斜杠，最主要是来拿奖金的。对，太厉害了。台大医学研究所博士班，现在还在念对吧？对，我是在念预防医学研究所的统计组。对，因为我从大学研究所到博士班做的都是量化统计，所以我在专精这一块。好，接下来介绍是黄新华，你好。议员好，大家好，乡里好，我是新北市议员黄新华。哦，您学的也是土木工程？土木工程没错。哦，跟我们学长，他算学长哦。对，跟邱大一样。对于这个公共安全的品质，还有我们民众住房的安全，我们会特别的重视。对。那您对这个什么青安呐？对啊，这个学生现在青安没错。其实我们讲这个住房环境很多的环节，包括像政府资助我们年轻人买房，这是一块。但是不要忘记，我们其实台湾有非常多的老旧的房子，如何让这个老旧房子更安全，其实也是我们现在很重要的课题。那举例来说，我们在这个4月3号大地震之后，像我这边我办公室的这个土木技师，我们帮我们当地我们选区的600多间房子做了结构安全的健康检查。对，没错。其实我发现一件事情，其实我们台湾其实我们防震的概念其实蛮早的，所以以我的这个实务经验看起来，大概我们看的600多间房子里面，带走1%的房子是需要去维修。那其实我们很多的房子虽然它很老，但是你只要透过适当的维修，小毛病赶快修好，要让这个恶性循环小毛病变成很严重的大毛病的话，那其实大家的居住安全还是可以保障。OK 的。谢谢。接下来介绍是我们陈美雅，你好。议员好，行长好，校长好。议员是念法律的，日本早稻田法学博士。是哦，也现在是高雄市议员。刚刚他讲的都是他每个人都说到他有的议题嘛，他是比较关心住宅的问题。您关心的议题是？因为我本身比较特别，我是留日的，所以呢，我会把我在东京那边所看到的一些生活品质可以比较好一点的一些设施建设，然后再运用在我们的高雄市。所以呢，我长期在推动我们的特色儿童游戏区，还有我们的很多的像有一些双薪家庭有一些太太呢，她可能不想那么早怀孕，那所以我也在推出有关于冻卵补助，然后帮助我们青年朋友，还有像社会住宅。那所以我就很希望说，把在东京学习的各项的这些知识常识，还有对一些建设带进到我们高雄来，贡献一下啊！对，幽默。哇，接下来这一位才像日本留学的哦，对，压力，来，这样我们家。等一下，你脱吧。李博士，我还真想去借一顶假发。他是教授哎。哦。如果我有这种教授，超酷的哎。对。教授是教什么的？教英美文学。那教授今天是有一本书要宣传，对，今天有一个重要任务是，他都快忘了他来请说。对，这是我的第4本书，这个新书《餐桌上的台湾史》。那我这本书比较特别，是我从史前时代开始写，而不是从对现在比较知道从荷兰人来了之后的近代才开始写。对，我大概这边也是有2本新书送给主持人。是的，谢谢您，谢谢。是。但是你念文学，可是你写跟餐桌相关的，完全他不是多处斜杠吗？我们当初我们刚刚有聊天也聊到，博士生最后的阶段就是要找各种事情来去避开这个博士论文的压力。那我就去做菜。爱上了做菜。我开始做菜，做菜之后做一做，我就觉得我要查一些食物的源头，然后我就开始一篇一篇的写，对，然后写到现在。你看这种翻第1页就姜母鸭的由来，这个不错哎。对，来欢迎吴佩，欢迎吴佩博士，欢迎。今天会很精彩哈，各有所长的。来介绍2位专家，首先介绍美女新闻主播林佩琪主播，你好。主播好。知名历史教授吴川安教授，你好。教授好。今天我还有带
我的博士证书来了。哦，这样会是博士啊！这是我第一次上节目带我的博士证书。对，后面还是拉丁文。我比较想检查你的论文啊。我可以在网络上检查到。是。你只要不从政，就没有人会检查。一从政，大家都来。哦，翻你的论文翻到什么？哦，铺天盖地。来进行我们第一回合存款争夺赛。第一回合，请我们乡里来讲规则。好，这一回合呢，银行金库准备了6万元，抢答之后轮流作答，每答对一个答案是3000元。那6万元要抢完为止，或是两个题目轮完为止。是我们这一题的请胡川安教授呢，就是有证书的那一位。对啊，还得取缺或差。来，请出题。要怎么成为博士？让他们来告诉你。台湾知名的硕博士生与研究者学习网站指出，读博士要具备哪10种能力或特质？请抢答。志祥，最近你在拍蚊子，你手也不放在上面，那会不会太晚一点？最重要的时间管理大师。哎呦，对，就像他一样。你说罗志祥吗？那是另外一种博士。哎，对我说。你真的很敢讲。因为我们都写个好几年嘛，所以你一定要控制自己的时间，不然可能会一直拖下去。你写完了吗？当然是还没啊。来，请加3000。清华。要收集资料、整理资料跟找重点的能力。好，对我说。收集资料。来，请加3000。没有，就是写博士论文呢，你要有很强的抗压性，而且要不怕失败。因为当你决定好这个论文题目之后呢，你在写的过程当中，教授可能会给你一直打回票，然后你就必须去一直做修改，因为我们要看大量的文献，所以我觉得有这个抗压性，然后不要怕失败，这一点非常重要。对我走，对，绝对有。来，恭喜加3000。其实我们应该问他论文写的是什么啊？志祥，你写的主题是什么？我们是要研究一个统计模型，要想办法找出一个新的模型出来。那这个很厉害，精华这个东西就很难。我研究的是刚性铺面的维修，所谓的刚性铺面就是水泥铺面。那大家在这个机场的跑道，包括以前我们在很多的高速公路的路段都用到类似刚性的铺面。哦，对，总有一个主题嘛，对不对？来，美雅呢？这个呢，有关于民事上呢，如果你要求损害赔偿的话，找我就对了。民事啊，民事，我最近在跟他真的是损害。此民事非彼民事哦。你讲的是民事电视台是吗？民事哦，是。我说他怎么这么关心我？对，他叫你找他就对了。对哦，就这样让我吓一跳，怎么那么知道我在干嘛呢？来，接下来，李健，我是写美国一个女诗人叫 Emily Dickinson， 然后用欧洲3个当代的思想家的哲学去阅读她的诗。OK， 这是你博士论文了哈。是。那你对这题您的答案是？就对这题我的答案就是呢，因为我们要看非常多的论文嘛，那么多的论文里面有很多重复性很高的，那我们要想办法找出自己的见解。所以有2个可能性，一个就是找出人家的弱点，找出人家的缺点；一个就是然后针对这些缺点再去用自己的方式来阐述，然后产生新的论文。好，对我错，好，请加3000，很好。来，邱大，我觉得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在写论文的时候，基本上我们会防止自己那个论文会写不完。对，会无限的扩大，所以必须要先设定一下整个边界到底是在哪里，就把这个主题定下来了以后，才能够继续往前走。写到海边去了，对，会越拖越远的哈。来，对我走，可以说是制定计划了，要不然就是说，如果没有一个计划，你可能会不知道自己到最后会扩张到什么。好，现在可以谈，先加3000了哈。可以谈您当初的博士论文写的。我的博士论文是写威士忌了。之前啊，在土木工程吓我一跳。真的不是啦，我把他钱没收一下。我的博士论文是写有关地下水的污染传输。地下水的污染传输，我听起来都好聪明哦。对，那个也是工程建设一之一。对呀，哎，廖世祥。那我就想到，我们读博士班，老师一定会讲，你必须要具备的最重要能力——独立研究。对。
来，请假3000，而且不只是自己的独立研究，还要独立帮老师做研究。清华。我觉得应该要设计你自己的研究的架构。为什么？因为其实我们念博士到最后，或许念到某个程度，只有你最懂，可能你比你的指导教授还要懂。所以这个时候呢，唯有让你自己设计一个良好的一个试验架构，你才不会做白工，后面才能够依照你的这个目标一步一步的推进。等于说，对，设计他自己的实验，让他可以慢慢的知道自己要往哪方面走。对，来加3000，来美雅。写论文的方式呢，跟一般的文章的论述方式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应该要先学会怎么样去写这个博士论文，它的这个架构，它的方法，这个很重要。哎，对我说，对，就是学术写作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学术写作就不是一般人看，对，别人也不想看。以前我们在读书的时候，就是说你想要害一个人，就把你的博士论文拿给他看，因为他一定读不懂，那就是学术写作一定跟其他不一样的写作。来，请假3000。那我印象很深刻的是，我第一次的 rationale 出去就被批评了一文不值，就是甚至有那种说你干脆不要念博士了算了，有这种东西。那我那时候很痛苦啊，所以我想说，但是要很快振作起来。我觉得这算不算？这算不算抗压性啊？这个我可能就前面有提到了，重复。来，我重复到了啊，来，邱大。对，我觉得有一个非常重要，就是我想到我当初在写博士的时候，写到最后面真的是长枯思竭啊，所以我觉得耐力很重要，就是你必须要能够坚持的下去，撑住，对，要撑住。对，我说这个在这个答案里面没有，因为就10个嘛，对，没有在这个10个了，因为大概我们就是要看那个网站上面的10个嘛，对，对，我觉得这也都很重要了，对。还有2个答案了。那我们刚刚讲到独立研究的话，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你要怎么样独立学习新事物的能力。学新知。对，因为你在做博士研究，像刚刚有讲到，你要设定边界，而博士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你就是要突破那个边界，你就必须要透过这些新知想办法去突破它。突破边界这也算，好，请假3000，最后一个。我觉得以我们自己的这个研究来说，我们常常思考说，怎么让一个研究更有它的价值，有更多的应用。我举个例来说，像我们在做维修好了，本来前人可以让它有3年的寿命，我们如果让它给变成有5年、10年，更是更好的寿命，有更多的运用，或是更低的成本，增加它的实用性跟应用性。这个是找到实用性，应该是这里没有这个答案，没有这个啊，不在10大了。来，美雅，最后一个本来就很难。我想呢，就是研究跟研究之间呢，它的这个差异性，我们必须去做这方面的了解跟研究，这样剖析才能够创作出属于自己独特专有的这个论文，这很重要。因为同样类型的题目可能会有很多，对，但是要找出你自己的独特性，然后区辨其他的论文之间的一些差别。对我说，没错，哇，很厉害。没有，是他的前半部是对的了。他说要找出各个理论之间的那个边界，那不是他后半段的，所以你前半段也算对。就是最后一个答案是测试各个理论的边界。哇，那很厉害，能找出来呢。来加3000。那5位博士把3万块的10大都抢完了，是的。有要补充的吗，教授？对，我想，其实我一直都不鼓励大家念博士了，因为这是一条很孤独的路。然后你要害一个人，也可以叫他去念博士；然后你要害一个人，也可以叫他去选举，念完博士再去选举。这2位还是另外2个。对，不是，就表示说这一条这么辛苦的路，你一定要有兴趣才要走下去，不然念博士是一个非常孤独而且漫长的路。好，早点去做别的事情，可能会更有成就，赚更多钱。对，这是作为一个博士的。补充这种啊，没有了，这个我也蛮赞成。苦口婆心啊，因为就是说真的要有兴趣再去读博士，但是我觉得读博士所创造的就是为人类的知识再增加一点东西。那有时候人类因为这一点点知识而可以活得更好，这才是你读博士的一个。接下来这一轮是由林佩杰主播来举全国沙捞，来请出题。会念书的人不一定懂生活哟。根据网络大数据调查，哪10件事不会做的人会被笑生活白痴？干什么？我都还没想请讲。生活白痴？请抢钱。干什么？请抢钱。请抢答。廖世强。
好，那第一个的话，我会觉得很多生活白痴他不会煮饭，不会开瓦斯。我会开瓦斯，好不好？你连用烤箱都被烫到，我也被烫到了。因为我看过最夸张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我们就讲说水饺跟面线，应该在座的人都知道怎么料理，煮起来就可以了。对。然后我看过有人煮水饺怎么煮，把整个保鲜盒，我们不都冷冻水饺，把它放到保鲜盒里面，他把它放到瓦斯炉上面去煮。然后呢，面线太夸张了吧，我着火。对啊，然后面线的话，我看过更夸张的是，他觉得米要洗，面线也要洗，他就把一整把面线拿到水龙头底下搓，面线都煮成面糊了。好好笑。对我说。有的。请加3间。金华。不会搭捷运。为什么？因为其实你看我们现在很多这个都会地，行长你就好了，说中了对不对？对。我们最近关注行长的 YT 就看到这一段，可是这是情有可原。为什么？因为你看我们现在捷运的路线越来越错综复杂，对不对？这个纵的、横的、有环线，还有呢这个颜色越来越多，有时候你有这个眼睛眼力不好，对不对？它是象山同一条做到台北车站都不会啊，那这个就比较夸张。对。而且让我们注意到，我们现在很多的捷运站，它这个结构很复杂，好多层啊，地下迷宫等等，所以我们不会搭捷运也是情有可原的，对不对？现在会了，现在会了。来，对我说，不会搭捷运，不会搭公车捷运。好，好，美雅。想不到我跟行长一样我也不太会搭对。然后那我的答案，这个我想你可能也在里面。缝纫会吗？不会缝纽扣，一般人会缝纽扣，我会。比较简单的会吧，穿针过去缝一缝可以啊。穿针也很难穿其次，对，有缝起来就好。他也不会缝啊，真的，大家都不会。我还会绣学号嘞，可以啊，有那么厉害还会缝？来，请加3千。哦，边神。好，我是听说的，听说。不是你哈？不是。OK， 就是我有一个朋友不会洗衣服，就是不会用洗衣机。你会吗？谁会用洗衣机啊？你什么病啊？我什么叫会用？你不会用洗衣机？我怎么样会用？你没有洗过衣服？丢进去，加个那个转一转呢？我不如手洗比较快了。手洗哪会比较快？你不会洗衣服？我会洗。你们很多麻烦啊，什么又怕染色。哇，什么东西又不能一起洗？不会了，对呀，什么要用袋子装起来？内衣裤跟袜子不能一起。我只知道不要打球，不要打卷在一起，要丢那个什么羽毛球还是什么？羽毛球，你丢羽毛球？不是那个网球，洗衣球，洗衣球吗？洗衣球不是啊，羽毛球啦，羽毛球，洗衣球。哦，我知道瓜哥讲什么。瓜哥有时候有些生活小常识是丢网球进去啦，对吧？不是洗羽毛球，烘衣服不能卷在一起。你是想要穿羽绒衣是吧？你丢羽毛球？不是啊，我是听这个听过，但是我从来没有去操作过那个东西。因为丢网球下去，它可以增加它的那个打柔的程度。不会洗衣服，不会洗衣服，对我说。你看，又中。来，请加3千。天哪！我家里有另外一半，为什么我要洗衣服？这个话不是这样子的啊，还是自己要会啊。自己？对呀，那我用我自己手洗就好了。你手洗要洗多久？没有，我就搓一搓就好了。你说还要买个洗衣板，坐在那边2条开这样子？我没有一定要洗得很干净，我冲掉就好了。冲一冲 ，OK。邱大，我觉得家电里面有一种家电，可能应该蛮多人会用错的，就是微波炉。微波炉你会吗？比如说把鸡蛋放进去微波啊，或者是里面有含有金属的东西啊，里面有哔哔哔哔的。对啊，你还真的不会。我就给他看伤疤，他说你怎么来？早上起来要烤面包烫伤，不会用啊，那烤箱不会用啊，那烤箱我在那边做了20分钟，打开一看，怎么还冰的？冷的。怎么还冰的？因为你没有转到那个功率，你只有转到时间。大家都知道我在说什么。来，对我说。来，请加3千。廖世祥，好，我们刚刚看到很多行长 YT 提供的灵感嘛，但我相信这个行长一定会做。什么？有些人像我之前在日本留学的时候啊，他们发现他们持有护照的人很少，所以很多人并不会搭飞机。但是行长会吧？你不会啊？你都是跟人家走哪个 gate 什么，对不对？我从来没有一个人出去过，我很害怕。你知道，因为到你一下飞机就完蛋了，你要跟他讲英文。我人在哪里？对啊，你在用英文，我就很害怕。我是谁？我在哪？我在干嘛？不会搭飞机。不是，我每次要进海关，我就开始就要找别人，你要陪着我讲英文。对，搭飞机啊，也有哦。来，请加3千。
金华。我想有一件事情，可能大家都一定要困扰，比如说我们这个有时候要拜拜，对不对？要点那个香，那个打火机啊，其实要有一个酷水才能够点得顺利。我常常就是自己没有办法点得起来，所以我觉得这个打火机对我来说是一个蛮难的一件事情。打火机也算，会烫到自己。不是因为它有时候会往上，对，我真的还真的不会有，对不对？加3000，连这个也算在里面。生活白痴，哇，那太多了。没有。ATM 转账不会，没有这个啊，还好，不在10大里面，还好。来，边神，我转账也是前一阵子才会的，所以应该。为什么大家都会有一点点生活白痴？听说很会读书的人都会有一点生活白痴啊，真的。那我朋友，又是你朋友，他不太会用瓦斯炉。刚讲哦，那。我不知道。另外啊，我好想把我生活跟你讲。对。不会了，好，我好想讲我的故事啊，来邱大。故事超多。刚刚行长好像有透露一下，你不会用 Google Map。没有在地图有点困难了。比较困难。对，没有在。你讲的意思要更简单一点。对，生活白痴。所以刚刚那不会开瓦斯的，或者有不会洗澡的吗？不可能吧？来，我本来下一个答案才不会洗澡，没有啦。因为我觉得，其实，在马路上刚刚看到说不会看地图，好像不会，然后不会搭飞机什么的，好像有些人，你连走在马路上，我都觉得是很危险的事情。不会过马路？不会，还哪有不会过马路？我真的不太会。哪有不会？就是因为你有时候要过去的时候，他又要右转或怎么样，我都会拉着旁边那个人。因为我是觉得是说，有些人可能他连那个现在有一些新式标线，他也不懂，看不懂。就比方说，像那个现在有一些没办法搭人行道部分，他可能就是用绿色油漆涂嘛。对。他可能就不晓得那个东西是什么。对。还有，请加3000，还有2个答案哦，新华。好困难。我想，眼下大家很注重环保，我觉得做垃圾分类，但是因为它垃圾分类分很多种，比如说你不同的材质要不同的对，然后洗好什么规范。而且你看，像有时候像台北市好了，你还不同天，那垃圾回收还有什么135、246这样子，所以我就要做好垃圾分类这件事情，感觉是蛮有学问的。对，不在10大。因为还有一个更白痴的事情，大家不知道而已。我待会再讲。来试想，最后一个。对。还有2个，对，剩下你了。还有什么啊？没有时间概念算不算？没有。对，你们有2案没讲？我想到一个啊，我不晓得什么，不会缴水电费。我不会缴水电费。就是拿着那个账单去扣款就好了。也没有那我有2个还没有补充到的。哪2个？就是这2个真的不会的，我其实也觉得蛮讶异的，因为是不会洗碗。有人真的不会，对，可能不晓得什么样的清洁剂吧，或是可能比较适合。还有一个不会绑鞋带。有人不会绑鞋带。你会绑鞋带吗？应该还是别人都帮瓜哥绑好。不是哦，因为你会绑吗？因为我是拉链的。但是你有鞋带的鞋吧？会绑。但是绑个差不多10分钟之后，它就变开了，所以常常走在路上，人家说：“你的鞋带哦。”那我也是在绑紧的时候，走20分钟，人家说：“你的鞋带哦。”因为小时候不会绑的时候，爸妈会教你说绑2个圈圈，然后2个圈打就好了。对，所以他讲的都是很简单的事情。天哪，真的。干什么？勾追很勾追。来，我们宣布他们奖金。好，邱大6000，志祥18000，黄议员12000，陈议员12000 ，Vincent6000。是，那接下来下面一回合，赢者全拿。赢者全拿，请讲规则。好，这一回合呢，同时作答 A、B 2个选项，答对的话累积奖金，1个人代表1000块；答错的话，此轮就淘汰。那每一轮最后剩下的那一位，可以把账户累积的金额全部灌给自己。对，6000块是上一轮留下来的累积到这一轮了。第一题，请出题。请问，台湾第一位取得博士学位的人是取得哪个领域的博士学位 ？A. 医学 B. 建筑学，请作答。医学为主。邱大为什么想医学？你自己学建筑的？我记得啦，以前的人就是
为了要救国，就要先学救人，所以先学医学为主。那只有一个人美雅是选择建筑学，猜吗？因为我觉得题目应该没有那么简单哦，就是让我们觉得说就是医学，因为大家都觉得学医要救国，以前有这个观念。你会不会想太多？这只是第一题而已。然后我觉得建筑啊，就是到日本去学习他们的建筑美学，我觉得这个好像很像那个年代，也许会拿到博士学位的人。正确答案是。A 医学，其实呢，第一个获得博士学位的，他很聪明哦，他的名字叫做杜聪明。他在1922年的时候呢，取得日本京都帝国大学医学博士。那他是3个台湾的第一，第一个得到博士学位的，然后第2个是第一个医学博士，然后第3个是他是第一个出生为殖民地，那时候我们是他们的殖民地嘛的日本帝大医学博士。后来呢，他回到台湾呢，就成了台大医学院的首任院长。美雅，请休息一下，加4000，进行下面一题，请出题。211餐盘是健康饮食法的一种，把餐盘分成4等份，装成食物。请问其中占1/2的食物是什么呢 ？A. 蔬菜 B. 蛋白质。请作答。哦，又有一个人答案不一样了。我想，因为健康饮食嘛，就要多吃蛋白质。好，蔬菜也健康嘛。对耶。清华，我觉得这个现代人呢，应该蔬菜是一个比较需要的一个东西。第一个，那第二个，我觉得其实蛋白质它应该是一个营养密度比较高的东西，所以如果你照个餐盘来分的话，它应该不会只占到1/2，因为感觉如果蛋白质占1/2的话，有点太多了，过量了，所以我选择是蔬菜。好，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A 蔬菜。其实211餐盘呢是哈佛大学公卫学院推行的健康饮食餐盘喽，非常简单，你就想说分成4份嘛，211其中2份要是蔬菜，另外1份是淀粉，1份是蛋白质。好，边神休息了，请加3000。下面一题，请出题。威士忌是烈酒的一种，请问威士忌酒厂的附近通常都会有什么农牧业 ？A. 酪农 B. 花农。请作答。哦，这个活生生告诉观众朋友，最后加1000块，请到邱大的账户。你先直接说了是吗？因为他不是研究威士忌，万一这里错了，那丢脸了。前面讲到吧，是没有错，我马上就退出。我们帮他修剪，会修得很辛苦。那你来讲解一下，为什么是酪农？因为威士忌制作的时候，事实上他在做完糖化这个动作的时候，会有一些那些麦渣。那这些麦渣的话，基本上他们就去喂动物吃，当做一种动物饲料。是。要死，他们瞬间信息都没了。正确答案是 A 酪农。他们之间有什么关系呢？听说啊，日本的和牛会喝啤酒当饲料，那难道乳牛会喝 whisky 吗？其实不是这样，是因为像刚刚邱大说的，威士忌生产会剩余大量的谷物，那这个剩余物呢，就可以直接拿去饲养乳牛啦。而且听说他们吃了之后可以生产出更多牛奶。那至于金门呢，虽然不是产 whisky， 但是金门地区啊，农民也会利用制酒的副产品的酒槽来养牛，然后降低肉牛饲养成本。对，来2位请回来。来这边加1000，14000，请到邱大的账户。耶，超前喽！进行下一轮，第2轮呢，请出题。城市容易累积热能的现象称为热岛效应。请问6都当中，热岛效应最严重的是哪个城市 ？A. 台北市 B. 高雄市。请作答。美雅是按 A、B 哦。你刚刚又拍蚊子，现在又按了。通通选择的是台北市，那就由你来先作答了，美雅。因为台北呢，它是一个盆地嘛，所以呢，它应该在这个热能的方面来讲，我觉得应该是台北比较容易发生这样的一个现象。正确答案是
台北市。其实所谓的热岛效应是城市特有的气候现象，指的是在城市里面啊，温度明显高于周边的乡村啊，或是自然景观。那在台湾呢，热岛最严重的当然就是台北盆地啦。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2023年开始台北不只是台北热而已，其实它周边也整个热起来，这是因为极端高温跟热浪的范围已经延伸了。下面一题，请出题。很多人都知道101大龙中的大圆球阻尼器可以辅助承受风压跟抗震，请问它的原理是什么 ？A. 反向共振 B. 转移重心。请作答。精华。其实这个我们大楼其实怕的除了地震之外，也怕风力，因为大楼比较软了。那其实很多的大楼不只是101，包括我知道像这个美国的金门大桥，它上面有一个类似的装置，它在摇晃的时候，它可以破坏那个共振的频率，从而让整个建筑可以更加的耐震，摇晃不要那么大。所以有时候开车在桥上会摇晃。对，就是这样。风吹起来高一点的地方你会。因为那个桥也比较长，它有一个共振，重车的时候你会感觉到整个桥在，但是真的可能不太一样，两个原理不太一样。把力量吃掉的是不是？对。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A 反向共振101呢，总高508公尺哦，那楼层数101层嘛，超级高的。那这种大楼呢，高层位置容易受到风力影响，所以呢，阻尼器的作用原理就是啊，阻尼器它自己的频率调整到接近主结构的控制频率。那所以外力像是风力还有地震来的时候，你结构物就一直摇嘛，等于说你阻尼器提供一个反主结构的这个概念，跟着它就可以把一些能量抵消，对，反向共振，摇晃就不会这么大。来，下面一题请出题。隐形眼镜是不少人的必需品，请问世界上第一片隐形眼镜是什么材质的呢 ？A. 塑胶 B. 玻璃。请作答。有人选塑胶，有人选玻璃耶。那米娅呢？我觉得不对，我选 A， 因为我觉得那个时候的技术，如果戴玻璃在眼睛，会不会刮伤？对，可能有这方面的危险疑虑呢。结果真的刮伤，他才换塑胶。原来试过了，对不对？试错过程。试想，记得硬式隐形眼镜才有软式的，所以我会选择 B。玻璃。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玻璃哦。大家猜猜看，隐形眼镜它的始祖其实是达文西。他1508年的时候，他把头伸进装满水的半球形玻璃缸，然后向下看，发现本来看不清楚的东西居然变得清楚了。他就把这个构想呢画成草图，他成为这个 idea 的创始者。但真正实现出来是1887年德国的玻璃工匠师Müller， 然后他用玻璃吹出世界上第一枚的银眼，然后可以戴在眼球上。好，两位请休息，加3000。下面一题请出题。哺乳类动物有一项21秒定律，请问这个定律是有关哪一种生理反应呢 ？A. 坠入爱河 B. 尿尿。请作答。都选择坠入爱河。你有算过你尿尿几秒吗？不太可能哦。你不会算过坠入爱河几秒？都选坠入爱河呢？来，信华。我觉得第一个就是说，我实在想不出来这个尿尿跟21秒到底有什么关系哦，所以我先把它排除掉。第二个，我觉得这个题目看起来应该是一个蛮另类的题目，所以我会想一个比较另类的坠入爱河，因为可能没有什么特别的原因，就直觉坠入爱河。而且这两个答案落差差太远。对，可是像 Benson 是文学博士嘛，常常有那种男女主角坠入爱河，有这个时间的描写吗？我觉得这是生理上的。我觉得我记得大家是1秒之内会判定你是不是值得交配的对象。交配？你是说交配哦？1秒。对 ，OK， 1秒就可以看的。会去分析你是不是延续后代的以这个为动物来，他是讲动物。动物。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尿尿。其实呢，排尿是人类新陈代谢需要的身体机能，但你知道排尿时间有所谓的21秒规则吗？那美国大学研究团队发现哦，只要你是超过3公斤以上的哺乳类动物，你都可以在21秒内完成排尿。那当时做这个研究的是米勒博士啊，他就说，如果你排尿时间少于或是超过20秒，代表你健康有问题。如果长期这样子的话，所以下次大家可以测测看时间哦。待会要算一下。待会算一下。而这个研究呢，因为太冷门、太冷知识，又有一点特别，然后也获得了当年的搞笑版诺贝尔奖。哦，21秒，21秒，两位请回来。那怎么办呢？这一轮13000得到下一轮了。哦，进行第3轮，因为赢者全拿。最后一轮了，第3轮，请出题。加油。2024年旅外人士网站票选的高品质国家当中，台湾在哪个领域排名世界第1呢 ？A. 医疗保健 B. 居住安全。请作答。来，试想。因为我记得，其实全世界的医疗评比，台湾并不算是很名列前茅的。因为我们健保制度虽然是世界第1，但是它其实也连带使得我们很多的医疗品质没有办法来兼顾。但是居住安全这方面呢，新华？我觉得，因为我记得我学很多学公卫的朋友，他说他们常常很多世界各国人都来台湾取经，那特别他们也被邀请到国外去演讲。为什么？因为我们有健保。因为有健保的关系，其实很多的民众可以享有很好的一些医疗福利，所以我答案是选 A。正确答案是 A 医疗保健。其实呢，根据全球171个国家，你问在那边散落在那边的12000名的我们的侨民，问他们说，这些东西你最怀念什么？那他们当然最怀念就是我们的医保啦。试想请坐。来，下面一题请出题。犯罪学家曾经指出，越脏乱而不改善的区域，治安将会越差。请问这称为什么效应 ？A. 破窗效应 B. 涟漪效应。请作答。来，美雅破窗效应。这个可能本身学法律的关系哦，所以我们读过相关的这个理论，这个叫做破窗效应，就是你本来没有一个犯罪治安，如果一件都没有发生过的时候呢，它相对来讲就会治安率是比较好，但是一旦有一件发生了以后，就慢慢就是有个破口出现，然后这个就叫做破窗效应。对，好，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A 破窗效应。什么叫破窗效应？表示呢，一个大楼如果有一个窗户破喽，但是没有人去修，也没有人管，接下来就会越来越多窗户遭到破坏，甚至开始有小偷跟罪犯。因为第一扇那个破窗，等于是说你示范性的纵容，是的，反正没有人要管嘛，间接给人一种反正毫无秩序也不会怎么样这种任意妄为的氛围。这就是为什么有时候看到一坨垃圾，你就觉得再丢一个不会怎么样。是啊。所以你看日本街道都很干净，没有人敢丢啊。你只要敢丢就有人。你去做。来，请加3000、2万哦。好，下面一题请出题。存不到钱是因为住错地方了。根据主计总处资料显示，全台储蓄率最高的是哪一个县市 ？A. 苗栗县 B. 花莲县。请作答。请作答。邱大认为苗栗。苗栗，我认为苗栗，因为我是在苗栗长大的啊，对。然后一般来讲呢，苗栗大部分都是客家人，大家都认为说客家人比较节省，而且钱都放农会、邮局，农会是啊，因为它是耕田嘛，对，所以农会非常有钱，他们几乎像我阿公阿嬷都会把钱一直存在农会。那我都是叫我去领利息给他们嘛，帮他们领啊。对，就邮局啊、农会嘛。是啊，没有错。对，反而银行没那么流行。那美雅呢？选花莲。这个真的是感应。哦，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A 苗栗县。全台湾储蓄率前3名的县市分别是苗栗县、花莲县跟云林县，所以花莲县其实也是第2名。然后苗栗县人有多爱存钱，储蓄率达31.07%，就是你赚到的钱，你有30%都拿去存钱。原因是因为娱乐跟旅游花费特低，然后低于总平均，然后餐厅跟旅馆的消费也是
排名倒数，然后低于全国的一半以下，跟台北人足足差了8万人之多。那我们会觉得说收入多的会不会也存得多？没有哦，收入多前3名是台北市、新竹县跟新竹市，他们都不是储蓄率最高的。小的时候，你怎么默默走掉了？没有，我飘走了。请好，剩下最后2位比拼。来，请出题。台湾夏天越来越热了，这可能与反声音现象有关。请问，以下哪项是反声音现象可能造成的影响 ？A. 渔获减少 B. 海水变冷。请作答。海水变冷，就像那个暴雨狂下是一样，气候变暖哦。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海水变冷。反声音现象呢，是指太平洋中东部海水异常变冷的情形。那气象专家说啊，今年6月开始反声音的讯号越来越强了。那对应到台湾的夏季，因为大气环流改变啊，所以台湾更多来自西太平洋的暖湿气流。所以大家有没有觉得气温越来越高？因为热量也不易外散嘛。而至于刚刚说的渔获减少，其实是圣婴现象。为什么？因为海水表面温度变高了，那底层营养的海水没有办法被带到表层，让提供营养，所以导致渔获减少。下面一题，请出题。出水芙蓉除了称赞女生很娇柔艳丽之外，还可以拿来称赞什么作品 ？A. 乐曲 B. 诗文。请作答。王新华，我觉得这个出水芙蓉它有一个动作画面，对不对？一个东西从水里面冒出来的那种动作的感觉，那感觉诗文是比较平面2D 的。那乐曲可能有一些这个抑扬顿挫的状况，有一个旋律，所以感觉应该是乐曲。正确答案是 B. 诗文。出水芙蓉呢，指的是初出水面刚开始绽放的荷花，用来形容啊诗文很清新脱俗，后来才延伸为称赞女子的外表。长知识了。3轮都比赛完了，24000呢，我们就收回来了啊。我们要宣布目前比赛完之后的奖金。好的，最后邱大2万元，世祥18000，新华12000，美雅12000 ，Vincent6000。来，恭喜邱大获得冠军，进入最终决战 Battle ATM。恭喜邱大来2万块来这提款卡，所以我直接领钱了嘛，是不是？对，没有，要直接插卡，来请插卡，插卡，应该会领走了。来，金库请打开，2万块奖金在里面，但必须是通过我们密码的提示来，请出示两道题。好，2道题目呢，分别是总笔画32画博士社会地位，或是总笔画36画敬重指导教授。博士社会的地位。举足轻重，对啊，德高望重，32画，你看，德高望重，应该会超过，哦。来，敬重指导教授，这个就离我太遥远了。敬重指导教授倒真的有可能是德高望重，哦，对啊，敬重指导教授是说你要很尊敬他，彬彬有礼啊，你要很尊重他。我选哪一个？差不多。好了，笔画少一点的好了。比较少一点，你要选博士社会地位，请锁定32画。敬重指导教授是哪4个字呢？请看。城门立雪。幸好没有选到他。这个故事是说，以前有一个很有名的学者姓陈嘛，然后他的子弟兵啊要等他，因为要等他指导，然后在门口等他，还没马上开门，也不敢叨扰，对，也不敢叨扰，就一直站，然后下大雪，就被埋掉了。对，被埋，没有办法埋掉吧？可能埋得很高吧？全身都雪。这个就是说不敢敲门，但是很虔诚，就希望呢陈老师好好指导一下。就下了雪了，在大雪里面纷飞里面都盖满了雪塌。就你的徒弟们是胡门立雪，他们没有直接敲门，他们就进来了。不然等下再来是吧？城门立雪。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准备考试了。来，请大家，博士社会地位是哪4个字呢？请出题。中流砥柱。这么简单。来，计时1分钟，开始。清楚。
刘。字简单要小心笔画哦，越简单笔画越难算。笔。哦。大致上是透懂啊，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啊。刚才说他不会写入，没有一个难的字啊，只是笔画的问题而已。好，停，几秒，用了33秒。如果万一不幸答错的话呢，你还有27秒，可以修正。错有余。密码04101009。对或错。错咯，想清楚一下咯。你还有27秒，计时开始。好，赶快。可能笔画算错了，字没有错。字没有错。会有问题的大概是23这个字吧，对不对？来，请改第二个字好了。字是没写错了，我觉得笔画是算错的。好，时间到，已经通通改完了，时间也到了。是的。刚刚刘是几画？刚刚他写10画。所以你现在密码是04091009。对或错？恭喜你获胜，得奖了。这是假钱啊！没有，这里，真钱在这呢，真钱在这边，一款卡，恭喜秋大，是真的钱，来2万块，谢。是刚刚刘写了10画，为什么10画？因为这边1、2、3、4，对3、4、6、7。哦，是哦，哦，原来是这样，以前我们会这样算，对不对？漂亮啊！好，终于是个中文呢，写呢，刚刚写这个字。我有看过，它真正的是像你刚刚写这样一笔画下来，中流砥柱是国之栋梁啊，对不对？好，你们真是国之栋梁，不敢，恭喜你获得2万块的现金，来，谢谢大家今天参与，晚上8点锁定，拜托 ATM， 把智慧变现，谢谢大家，来，恭喜。ATM Who Dares to Battle？ 哦，拜托 ATM， 谁敢来 battle？ 订阅拜托 ATM 的 YouTube 频道，等你来 battle。